我真的很想要一个唱跳的舞台，但是如果真的想这样选择的话，我又会非常担心叶童姐姐的精力问题。还是那句话，我希望姐姐玩得开心。我一直都玩得很开心，可是我觉得你这样去怀疑我的精力，我觉得你真的有问题。您现在看到的画面是叶童参加综艺节目，在组队环节邀请房琪加入自己战队的时候被拒绝的片段。叶童被质疑精力问题，当场怼房琪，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在《乘风破浪姐姐6》第2次公演的组队环节中，叶童认可房琪的创作能力，想拉她进战队。我感到你的创作能力很高，表演也跟创作有关。如果你愿意加入我们的话，这个创作我想会更升华。但是房琪先是说自己渴望那种唱跳的舞台，担心叶童姐姐精力跟不上。这话一出，现场的气氛一下子就僵住了，而叶童却笑着高情商的回应：“我一直玩得很开心啊。”会开心吗？哦哟，我都没有精力了，我怎么玩得开心？我从艺这些年经历了大风大浪，你跟我说我没有精力？说完果断就关了灯，直接结束了邀请。算了，哇，不用纠结，算了。态度特别干脆。事后房琪也道了歉，不过还是被网友吐槽他骨子里一直很高傲，情商低，不尊重前辈。而对于叶童，大家都纷纷点赞他对事情的处理方式。那么我的问题就来了，房琪质疑叶童的经历到底有没有道理呢？叶童真的老了吗？他还跳得动吗？而很多华人观众知道叶童这个人，都是他反串出演电视剧《新白娘子传奇》里面的许仙。而叶童的故事充满了传奇色彩。今天我就来跟你聊一聊叶童。叶童本名李思思，1963年3月8号出生在香港一个普通的家庭。因为父母重男轻女，他从小就被长期寄养在亲戚的家中。在那种环境下，他的童年满是冷眼和孤独。小小的年纪就学会了察言观色。到了青少年时期，为了给家里面减轻一点负担，16岁的叶童就开始当广告模特了。1980年，他去地铁广告试镜，凭借着他自身的那股清新的气质，被导演陈国熙给发掘了，就此踏上了演艺的道路。1982年，叶童在荧幕首秀《烈火青春》里面和张国荣搭档，还大胆出演了裸戏，这一下子就引發了爭議。雖然說他獲得了金像獎的最佳新人提名，而張國榮也誇他是天才演員。最中意葉童，好。我意思就係話，當我做導演，我畫咗第一部戲一定要用翻葉童。哦，因為咧，葉童佢其實講出道咧，第一部就係同我。哇！我哋覺得呢個女仔淨天才。係咯，天才。嗰陣時葉童啱出道。哇！我覺得揮灑自如到不得了，講對白啊，每一個表情啊，都係好揮灑自如。我覺得即係有㗎，有天生食娛樂，係天分嘅。但是港媒卻給他貼上了豔星的標籤。1984年，葉童出演《表錯七日情》，直接拿下了第3屆香港金像獎的最佳女主角。她21歲就成了最年輕的影后。很多人，尤其是內地的觀眾，知道葉童這個人，都是在她反串出演電視劇《新白娘子傳奇》裡面的許仙。而其實葉童早年就已經是影壇巨人了，她7次被提名金像獎，3次獲獎，還是首位雙料的影后，拿過最佳的女主角和最佳女配角。她合作過的知名男明星有梁家輝、劉青雲、周潤發、許冠英、張國榮等等等等，這些市面上所有的大咖。葉童一直在挑戰各種不同的角色，妓女、女俠，還有阿爾茲海默症的患者。2023年，在我愛你這部戲裡面，為了出演中老年的角色，他設計了吞口水、擦鼻涕這些細節，大家都誇他這是用生命在搞表演。而說到他的整個演藝生涯，不得不說的就是他參演反串出演電視劇《新白娘子傳奇》裡面的許仙的故事。看到這裡，記得動動手指訂閱一下洪押文的頻道。我們接着聊葉童那部演藝生涯最重要的作品《新白娘子傳奇》。新白娘子傳奇在1992年11月5號首播，是台灣電視公司8點檔的一部與《白蛇傳》相關的連續劇，全劇一共50集。該劇也是中國的大陸電視台重播率最高的電視劇之一。在1992年，
台视打算拍《新白娘子传奇》，白素贞这个角色很快就定了赵雅芝，但是男主角许仙的人选却让剧组非常为难。剧组想找那种特别文弱，像书里面走出来的书生形象，找了林志炫、温兆伦这些传统的男演员，都觉得他们气质太硬朗了，和原著里的许仙那股柔弱书卷气不太搭边。后来导演夏祖辉偶然看到叶童在电视剧《碧海晴天》里面的男装造型，雌雄莫辨，文弱书生的气质太适合许仙了。再加上赵雅芝之前跟郑少秋传过绯闻，导致他婚姻破裂，所以剧组为了避免男女主演之间的亲密戏再闹出什么舆论风波，让女演员反串许仙。这么一来，风险就可能少了不少。而且白素贞作为仙妖，性格强势，许仙是一个文弱凡人，让女演员反串，这个性质上的反差可能更大，戏剧张力也就更强。所以导演就决定让叶童来演许仙。一开始叶童心里面十分纠结，他担心演了许仙这种反串的角色之后，以后戏路就会变窄，就会被定型，那些女性角色的机会说不定也就没了，就拒绝了剧组的邀请。但是导演特别执着，一次又一次去找他，叶童终于被说动了，接下了这个角色。叶童呢，他为了演好许仙，那真的是下了大功夫。他专门去找戏曲演员学习男性的仪态，像拱手礼该怎么行，踱步节奏该怎么把握，就连喉结滚动这点小细节都认真的去琢磨，还刻意压低自己的嗓音。看我是个穷小子，没人爱，没人疼，什么都没有，还想要做个好大夫，所以就把你从天上面赐下来给我，帮助我。在拍摄的时候，他时刻暗示自己我就是许仙，身边的工作人员都开玩笑说他变性成功了。而且叶童身高1.72米，赵雅芝的身高1.65米，这个身高差在对戏的时候反而让许仙和白素贞这对 CP 感更强了。这部剧在1992年开机，拍了整整半年，剧组也是下了血本，横跨杭州、苏州、镇江这些地方实景拍摄。要知道，当时台湾的古装剧大多数都是在摄影棚里面拍的，尤其是8点档的电视剧，制作要快，成本要低，那么下大血本呢，真是太少见了。原本计划拍的30集，结果观众太喜欢，追得特别狂热，剧组就把剧集扩展到了50集，还新增了胡媚娘那条剧情线。哎呀，别唉声叹气的，你听我的准没错的。来，错了也没法子，今天找不到，明天我再来找，我是不会死心的。这个编剧团队前前后后换了4个人。在薪酬方面，赵雅芝每一集的片酬是4万港币，而叶童每一集是3万，他们两个加起来的片酬差不多占了制作成本的1/3。1993年，这一部《新白娘子传奇》首播之后，一下子就在亚洲火起来了。叶童演的许仙，大家都夸他这个表演是超越了性别的界限。金钟奖的评委因为叶童这个角色性别归类有点困惑，就在颁奖礼上没有给他提名，这也成了业界的一大遗憾。对于叶童的职业生涯来说，《新白娘子传奇》既是巅峰，也是个转折点。这一部剧让叶童在内地家喻户晓，当然也有利有弊。这个形象太深入人心了。这种反串的角色，跟叶童接演这个角色时害怕以后的戏路会变窄，事实的确也是这样。大家都说这个是无法超越的许仙，但是叶童自己却不想被困在这个形象里面。另外，在婚姻方面，叶童1988年和自己的伯乐陈国熙结婚了。陈国熙出身豪门，在叶童的演艺事业的起步阶段帮助很大。但是婚后呢，陈国熙就没少闹出轨的事，有确凿证据的事件至少有8次。面对这些，叶童特别幽默，用桃花论回应，还说婚姻就像一家共同经营的公司。叶童对婚姻有自己的态度，她觉得比出轨更可怕的是停滞。她把丈夫当成亲人而不是爱人。他们俩没有子女，他们过着丁克的生活，但是叶童一直保持着独立的姿态，还说生命的延续不一定非得靠血脉。62岁的叶童参加了《乘风破浪的姐姐6》，一头一发，光着脚演唱《渡情》，非常的潇洒。叶童对于年龄也看得很开，她大大方方地展示自己的皱纹和白发，还说那是自己爱笑和智慧留下的痕迹，拒绝被世俗的眼光定义，说自己虽然外表是个老太太，但内心永远有少年气。
在《乘风破浪姐姐6》的第2次公演的组队环节中，叶童认可房琪的创作能力，想拉她进自己的战队，主动向她抛出了橄榄枝。我感到你的创作能力很高，表演也跟创作有关。如果你愿意加入我们的话，这个创作我想会更升华。但是房琪先说自己渴望那种包含唱跳的舞台，我真的很想要一个唱跳的舞台，然后还补了一句，但是如果真的想这样选择的话，我又会非常担心叶童姐姐的精力问题。还是那句话，我希望姐姐玩得开心。这句话一出，现场的气氛一下子就僵住了。但是叶童却笑着高情商的回复说：“我一直都玩得很开心，可是我觉得你这样去怀疑我的精力，我觉得你真的有问题。”说完，果断关了灯，结束了邀请，态度特别干脆。算了，哇！不用纠结，算了。事后，房琪也道了歉，不过还是被网友吐槽他骨子里很高傲，情商低，不尊重前辈。叶童也在4月5号发文回应了，不要将他的话放大，说他们私底下相处很融洽，气氛愉快，希望在乘风之旅中享受过程，玩得开心。那一句话也并非在怼房琪，那只是他说话的处理方式而已。节目组过后也播放了2个人和解的片段，不排除这是节目组的剧本，或者是有意的引导和安排。但是叶童以62岁的年纪在节目中进行高强度的训练，这个也是不争的事实，是客观存在的。所以这就说到叶童到底是怎么保养自己身体的呢？我们这就来看看叶童的逆龄健康管理方法。看到这里，屏幕前你记得动动手指订阅下洪阿文的频道。我们接着聊叶童非常厉害的逆龄健康管理办法。之前叶童的丈夫陈国熙多次闹出绯闻，她陷入了情感谷底。与此同时，娱乐圈的资源也越来越少，媒体还嘲讽她女神陨落。那时候叶童心里面一着急，就想着通过极端的节食和拼命高强度的运动来改变状态，结果把自己折腾得身心疲惫，气色变得很暗沉，体态也变得僵硬。不过在2024年迎来了转折点，在好友赵雅芝的鼓励下，叶童想明白了，与其拼命对抗衰老，不如大大方方地接纳衰老。于是她开始寻找更温和的养生方法，最后选择了融合中医理念的经络瑜伽。从2024年6月开始，叶童就系统地练起了经络瑜伽。她每天一大早起来就会花30分钟做经络疏通。之前因为高强度运动落下的关节劳损问题也慢慢改善了，效果特别明显。她肌肤的红润度提升了40%，腰臀比优化了，体脂率也稳稳地保持在18%。在饮食管理上，叶童也特别讲究。她的日常食谱，早餐主打高蛋白，像鸡蛋、燕窝粥这些；午餐是清蒸鱼搭配糙米饭，晚餐就简单点，来个时蔬豆腐汤。她严格控制糖分的摄入。在运动方面，叶童把传统和现代结合得特别好。每天早上5点，她会练气息调控吐纳术；傍晚5点就进行核心肌群的训练，还融入了太极的原理，让身体的协调性越来越好。她参加浪姐6的时候，还把间歇性的低氧训练融入了现代舞的排练里面。她的血氧饱和度达到了98%，比专业的运动员的标准还要高。就算连续熬夜录制节目，她做劈叉动作的时候，精准度也丝毫不差。叶童在心态的建设上也是很厉害的。她在社交媒体上霸气的发言说，皱纹是笑过的勋章，白发是思考的留痕，还公开拒绝染发，倡导银发美学。2025年的2月，她代言了某国际运动品牌，广告片里展示着高空瑜伽的动作，被外媒称为东方冻龄的奇迹。叶童的逆龄健康管理还让北京中医药大学研究团队把她的案例放进了抗衰老中西医结合实践指南，说她练的经络瑜伽让线粒体的活性提升了27%，端粒的损耗速度也变慢了。她用科学证明，冻龄不是让时间停止，而是和时光一起共舞的艺术。最后说一说我的看法，叶童是中性角色的演员代表，反串、丁克、冻龄，她的人生很独立，也很自洽。这种非典型女性的人生，一般人驾驭不了，但她在身上就显得很自然。而她也认为，真正的自由不在于对抗规则，而在于超越规则，制定属于自己的游戏。这个世界是多元的，活法并不只有一种。
无需过多纠结，仅仅是叶童的经历本身，她在她人生当中自洽的这一个状态，就能给我们很多的精神力量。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我是弘毅阿文，喜欢我的作品请动动手指点一个订阅，点赞、订阅、转发，谢谢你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我真的很想要一个唱跳的舞台，但我又会非常担心叶童姐姐的精力问题。还是那句话，我希望姐姐玩得开心。我一直都玩得很开心，可是我觉得你这样去怀疑我的精力，我觉得你真的有问题。